大红洋装搭配闪亮帽子，综艺大姐大一出场，气势就不一样。熟悉的嗓音唱着经典招牌歌，金嗓歌后叶爱玲也来了，合体白冰冰宣传五月母亲节周末将到高雄流行音乐中心举办歌厅秀。我的人生奠定了可以成为巨星的第一首歌叫做唱不煞，我觉得我会不会封麦，会唱到老死吧。在我的自己的节目里面，我弄了一首灌篮高手。有老歌也有新花样，跨年才刚挑战火红的初恋，这次预告要变身樱木花道。其实我们的表演一定是歌，让很多人会有很多回忆嘛，就是有些是伴着你们一起长大的歌，对不对？有的是回忆杀，你现在用年轻人的话，哦，龟缸哎，回忆杀，对对对，那你就搞了。哦 ，I'm so young。连两场歌舞秀，白冰冰和叶爱玲各自领军，集结众多歌手，包括蔡秋凤、黄西田、罗时丰及张秀清等人，超强卡司重现轰动当年的秀场时光。三立新闻李文胜、曾家轩台北报道。